如何看待某李女员工涉案男领导被释放？嚯，果然不出所料。这个之前官方公布的事实细节，咱们网友以及王某文妻子也提出了很多疑点。9月7日凌晨啊，经最终认定，王某文呢不构成刑事犯罪，他因涉嫌猥亵行为啊是构成违法的，被治安处罚拘留了15天。那犯罪和违法有什么区别呢？不用说，这个犯罪肯定是比违法更为严重。在本案中呢，犯罪主要是指啊违反了刑法237条，涉嫌构成强制猥亵罪。是指通过暴力、胁迫或者其他方法啊，比如啊灌酒啊、下药等等啊，强制猥亵妇女的行为啊，5年以下，这要经过法院的判决啊，并且在监狱里进行服刑的。违法呢就比较轻微了啊，主要是指违反了治安管理处罚法第44条，猥亵他人情节恶劣的，有其他严重情节的，10日以上15日以下拘留。这个是由公安机关直接处罚的，在看守所里待着就行了。不用去监狱啊，王某文呢就被拘留了15天啊，这是顶格处罚了啊。这两个的区别其实主要是看啊是否采用了强制的行为，比如捆绑啊、灌酒啊、下药啊，以及通过某些方式胁迫对方啊来被自己猥亵，是构成犯罪的。如果就是突然啊来个袭胸啊，或者经常发黄图、讲黄段子啥的，这个就是违法，拘个留啥的。但毋庸置疑啊，这个王某文确实存在猥亵行为啊，所以这个周某呢也不构成诽谤啊。至于到底是如何猥亵的，这相关细节呢要看相关部门是否公布。我觉得呢应该是不会的，要不这哥们儿估计得社死啊。关于此事，你们有何独到的见解呢？关注我，助你解开法律迷惑，变得豁然开朗。